这次 Puma 带给跑者的绝对是诚意满满的 Puma Deviate Nitro Elite 3，简称 Elite 3。不只是简单的小改款，而是在研发团队的努力之下，为这双 Elite 3做了全面的升级，从鞋面到中底都提升了一个等级。相比上一代，我可以很肯定的说，它已经脱胎换骨，但同时也保留了 Puma 美洲狮该有的野性。在影片还没有开始之前，事先声明，我手上的 Puma Deviate Nitro Elite 3是 Puma Malaysia 所提供给我测试使用的，但在影片中所分享的都是我个人的真实心得和感受，绝对没有任何外界的干涉之下所制作的。有追踪我频道影片的观众们都应该知道，我本身是非常喜欢 Puma 的跑鞋，像是早前在我的频道有开箱过的Deviate Nitro 2跟 Deviate Nitro Elite 2。那如果你还没有看过我那集的影片的话，你可以到我的频道内收看。说到这，我本身就有2双的 Elite 2，一双是老婆花钱给我买的礼物，这是75周年黑白系列的；另一双是自己花钱购买的，它是黑色的鞋面，配上中底有写上 Nitro 的字眼。首先，我非常喜欢 Elite 2带给我的脚感和推进感。无论是大大小小的赛事，我都会选择用它上场。像是最近上传的 2XU Run KL， 就是穿着一双黑色的 Elite 2去跑出个人的半马最佳成绩，1个小时31分。那这一次终于要为大家开箱 Deviate Nitro Elite 3，来测试看它对比第2代到底是升级还是留级了。从颜值方面开始讲起，这一次我拿到的 Elite 3的配色是 Sunstream Sunset Glow， 这个配色非常的鲜艳亮眼，在夜间跑步时都可以清楚看见这一双鞋子。而且这一次 Puma 把它的科技中底的名称 Nitro 大大的打印在鞋面上，像是想要告诉全世界说，哥用的就是氮气科技中底。来到了后跟的设计，这一次用了像小艇这样的设计，后跟的发泡棉中间有一个凹陷进去，我相信这样做是为了减轻鞋子的重量，就像鞋底中间有一部分是镂空的，都是为了达到轻量化的目的。鞋底也打印上了 Puma 美洲狮的标志，可是当我跑超过30公里过后，鞋底的美洲狮的标志已经被我磨损掉了，所以已经看不见了。整体的颜值对我来说是非常的吸睛。那最近 Puma 也推出了6大马拉松的新配色，真的是非常漂亮，心动的感觉就来了。我真心觉得近期的 Puma 的设计真的是越来越好看。至于鞋面方面，这次 Puma 用了全新研发轻量化的 Ultra Weave，更加轻薄的鞋面，而且有效降低整体的鞋子重量，可以说透气性是非常好，长距离训练下来完全没有闷热的感觉。跑步最怕就是脚掌湿塌塌的，尤其是在跑全马的期间，鞋子的透气性更为重要，因为它会影响你整体的脚感跟舒适性。鞋面上的 Puma Power Tape 也让这双鞋子的包覆性更加好，在加速的时候没有掉跟的问题。如果硬要我挑一个不好的点来说，就是面料的伸缩性不是太好。如果你长距离训练下来，脚掌膨胀后，你可能会觉得伸缩性不够好，降低了舒适性，所以选对鞋码是非常重要。那这一双鞋的鞋舌也采用了超薄的面料，而且 Puma 还特地在鞋舌上打了许多洞孔，来提升鞋舌的透气性。可是这一双 Elite 3的鞋舌两旁是没有连接到中底的。通常这些竞赛跑鞋为了达到轻量化和更加透气，在设计上都不会选择把鞋舌连接到中底。为了减少鞋舌的偏离和增加稳定性， Puma 也把鞋带系在鞋舌的中段位置。让我告诉你一个秘密，这一次的 Puma Elite Foam 已经是不一样了。虽然中底打印上了 Nitro Elite Foam 的字眼，跟上一代是一样的，可是 Puma 却静悄悄的把这一代的中底材质给换了。这次用上了他们家全新研发的科技中底 ATPU， 可以说是 Puma 最新的科技中底，调教方面比第一代和第二代大有进步。马拉松后半程给你的回弹感一点都没有减弱，据说还比市面上高端的 P8 风更加耐操。这一双鞋子的后跟厚度来到了40mm， 也就是国际田联马拉松最高的上限。相比起我手上这个第二代的后跟厚度则是36mm， 前脚掌是30mm， 6mm 的落差。虽然这一代 Elite 3的中底比起第二代的 Elite 2的中底厚度更加厚，可是重量上却比上一代还要轻。
轻轻组，而是更加的轻。这一次也许是用上了最新的科技中底 ATPU， 所以有达到更加轻的效果。身为2双 Elite 2的主人，我非常了解他们能够给到我跑步的快感。这一次穿上了 Puma Deviate Nitro Elite 3，只能说这一次 Puma 真的认真要打入精英跑者的市场。无可否认，这一双是比上一代更好。我的鞋码呢是属于比较大的，这一双是 UK10 或者是 US11， 单只的重量来到了222g。上一代同样的鞋码，重量却是236g， 整整轻了5%左右。那如果你是穿 UK8 或者是 US9 号的话呢，这只鞋单只的重量还不到200g， 根据官方的数据才194g左右。我可以说市面上能够少于200g的跑鞋选择真的是不多。而且这一代 Puma Elite 3的碳板名叫 Power Blade， 比起上一代可以说更加的激进，更加的刚硬。我觉得在4分钟配速左右能够完全体现它碳板的刚性性能。可是和其他的竞赛跑鞋一样，它有一定的驾驭门槛，尤其更需要小腿的肌肉力量来到支撑。所以有些人会说穿碳板鞋会穿到脚痛，其实问题不在于鞋子，而是你本身需要具备那个能力来驾驭它。这次 Puma 采用了他们家的 Puma Grip， 大底的覆盖范围其实是没有很大，尤其是在后脚跟的位置只有2小片的 Puma Grip， 前脚掌则是100%的覆盖，纹路也和上一代的有所差别。我常常告诉别人，雨天湿地跑步选择 Puma 鞋子肯定没有错，因为 Puma Grip 的大底橡胶比较软，所以抓地力非常的强，体验过的人就知道我的意思。可是第3代的大底覆盖范围呢，还比第2代来的小，我相信这样做呢是进一步减轻整体鞋子的重量。可是这样做呢，也意味着第3代相比起第2代能够覆盖的里程也会相对来得少。现在就来说说我的试穿感受。第一次在穿这双鞋子的时候，就是26公里的长距离发力训练，6公里的全马配速4分半，加上2公里的轻松跑，维持了3组，一共26公里。而且新鞋开箱当天就非常的不幸遇上了雨天，说实话有一点心痛，因为新鞋最后变得又脏又湿。可是正是因为雨天，我才能够真正的感受到这一双鞋子抓地力的性能。在这里我可以很肯定的告诉大家， Puma Grip 是我穿过跑鞋当中抓地力最好的，不止不打滑，当你蹬脚的时候力量完全没有流失。当你在雨天穿过 Puma 跑鞋过后，你就知道我不是在吹捧这一双鞋子。Elite 3全新升级的中底可以说比上一代更加轻，更加弹。当你把配速提上来的时候，你可以马上的感受到这一双鞋子给你的推进感，让你加速的时候变得更轻松。就是这样，要来就来，就是这么简单。那这一代 Elite 3的中底阔度呢，从中足到后跟呢是比较窄的，所以这双鞋在测试下来会有内翻的问题出现。如果你是后脚跟落地的跑者，或者是脚部内翻的跑者，也许你会觉得这一双鞋子给你的稳定性有点不足够。那如果长距离下来，也有可能会有受伤的风险。如果你是前脚掌或者是中足先落地的跑者呢，你应该不会面对这样的问题。那这一次我也带上了这一双 Puma Deviate Nitro Elite 3去应战我的台北马拉松。现在我人还在台湾，今天我是在这个青青草原附近的住宿。昨天刚刚过了那个台北马拉松，现在想要特别讲回我台北马拉松穿的这一双鞋 Puma Deviate Nitro Elite 3。现在这边特别冷，因为才5度6度左右而已，蛮舒服下的这个环境。虽然不是今天的主题啦，可是这个山景实在是太美。想要特别讲一下这一双鞋子哦，我穿这一双鞋子跑我的全马，然后我觉得这一双鞋一开始的脚感呢，就是非常的轻，因为它的中底呢是用上了那个全新的 ATPU 嘛，所以它的整双鞋子的那个重量哦变得很轻。我可以感觉到我全程啊，我的脚是没有给我任何的压力的，没有任何感受到这双鞋子变越来越沉，而且它的鞋面也非常的透气，所以我在跑射下来的时候，我觉得脚感是非常的舒服。我的台北马拉松呢，我是跑3个小时14分嘛，平均配速是4分钟34秒，这样4分钟半的话，其实这双鞋子给我的回弹力是非常的足够了。我觉得它能够驾驭到这一个的配速。其实我前面的30K 到33K 左右呢，都是少于4分半的，就是4分钟27秒。这双鞋子完全没有问题。35、38、40左右呢，我没有感觉到这双鞋子会变越来越硬，而且
它的回弹力是没有减少的。所以我觉得这双鞋子，当你去穿去全马的时候，或者半马的时候，它给你的那个回弹性是非常足够，而且加上它又非常的轻。在台北马拉松，它的这个全马的赛道呢，有2个折返点。那这一双鞋子在折返的时候，在急转弯的时候，完全没有问题。它的 Puma Grip 完全可以帮助你顺利的急转弯，也不会有打滑的现象。然后我觉得整体这双鞋子的评价是非常好，无论是在它的鞋面、鞋底、回弹力、重量方面，我觉得它都能够达到我要的标准。我觉得如果你有跑全马或者半马的话，你可以去尝试一下这双鞋子，我觉得它会给你一个不错的感觉。总结来说，今时今日的 Puma 跑鞋已经不像以往这样沉闷，尤其是像这一双全面升级的 Elite 3，主打轻量化，碳板的刚性又够强，回弹力又够高，中底的厚度也来到了上限，是你比赛日跑鞋值得考虑的选择之一。但是如果你是后脚跟先落地的跑者，或者你在找一双稳定性比较好的跑鞋，我不会推荐你买这一双竞速跑鞋，因为稳定性不够好，所以会有产生内翻的问题。好啦，这期的影片就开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这集的开箱影片，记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我们下期见。